已经织了4层了，1、2、3、4，最后一层第5层。好，一样，我们要先挑10针。现在我们这一面是下针，所以我们就用下针来挑。现在挑好了，2、4、6、8、10针，那就现在就反过来织上针。那这是第5层，所以它的织法就跟第3层的一样。这顶帽子的织法就是你要找到它的规律，就会觉得它不是那么的难。好，这边我们都织上针，4，这样9针了。好，然后第10针要跟第11针并。好，我现在把这个记号先拿掉哈。好，第9针跟第10针要并起来。好，刚刚因为第4层是在下针并针嘛，好，现在是上针并针。好，现在翻过来，并针的那一针一样就不打，划过去就好。好，第2针开始打下针，这样织好了就翻过来，继续再织，把这一片织完，好，让它跟它的左边现在反面这一面的左边这一片并完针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那因为我们现在是第5层的，收起来的时候这边是弹性的。YouTube 上面影片的话，它是从头顶这边往下面织，所以它这边的话也是结合的。这一款帽子，因为它是从下面织上来，第5层这边是中间是这样缩起来的，所以这边是空的。所以我在织的时候，好，我会把这边，好，最外边的这一层，就让它第1针都划掉不织，这样的话看起来会比较漂亮。好，然后第2针开始才来织上针，这样我觉得它的侧边会比较漂亮一点。前面4层的话，都会跟隔壁块的并针并掉，好，所以都比较没关系。那在这边镂空的话，我会想要把它侧边做得好看一点。好，那现在这个最后一针要跟隔壁的那一针用上针把它并掉。好，再来反过来，本来的规律就是这样。好，遇到并针的那一针反过来我们就不织，所以现在这一针直接就划掉了。接下去就全部都打下针，全部都下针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没有并针，对不对？可是为了要让它漂亮一点，我会现在再反过来这一面，好的第1针我就划掉不织了。那至于说其他层是不是也可以一样这样做，我个人认为倒是没什么太大的差别。好，因为它都会被并掉，你看都是这样被包起来。好，这边2边都包下来。好，这边并针的地方也是都会稍微凹陷，所以我会觉得差异性不是那么大。反而你在做这一顶帽子的时候，规律性越好的话，其实做起来好会越方便。好，尤其是对刚开始就有兴趣要织这一顶的初学者来讲，步骤越复杂的话，其实学起来的话越难学哈。好，那所以其他的打法就都一样，也就是说我现在在打第5层的时候，反正我每一层的好，不管我打什么的话，我第一针我全部都划掉不织就对了。好，最右边那一针第1针都划掉不织就对了。好，就用这种做法把这一层打完。那我们来再数一下哈，4、6、8、10。好，那挑好10针，好，先打10针。好，第1针你就自己决定要不要放掉，反正它最后都会被埋在那个左右2片的里面。好，那这一层的话都是在上针并针，好，所以这边是下针的。那第1针我就不打了哈。好，第1针不打。那其实如果
要让我再做的话，我以后会选择不管是不是病针，哈，第一针都不要打。其实这也是我自己边做边学，然后呢自己找出来的规律，所以你可以参考一下。等一下在第10针跟第11针并针，就跟第3层的规律其实是一样的。现在这个是第5层的第2片，好，一样在做到第10针的时候，跟第11针隔壁的第1针并掉。好，反面，好，反面就是下针一样，好，我们就第1针就划掉不织，下针，好，其他的下针把它打掉，这样就好。依照这个，把第5层的其他片都做好。